鸟形分支杆菌感染。这个鸟形分支杆菌感染，它是晚期的艾滋病人的一种比较特征性的这种疾病，同时呢，也是导致主要死亡的原因之一。这种鸟形分支杆菌感染呢，它主要是一种全身的这种播散，可以侵犯脾脏、胃肠道、肝、骨髓以及中枢神经系统。病人呢出现的症状呢，也是比如说发热啊、消瘦啊、乏力啊、盗汗呐、腹泻、肝脾肿大等等，包括肝功异常。最主要的腹泻是一个它比较主要的一个症状，基本在所有的艾滋病的这种患者当中，这种腹泻呢，确实这种类型的腹泻是比较多的。它这个比如说是一种间歇性的这种腹泻，大便呢，就是说这个不成形，少量的呢，可能会有一些吞咽的困难呢，腹痛啊、腹胀啊等等。